大家午安，我是秦燕莹，欢迎来到全球大量化。好，今天呢，在大量化同样邀请到我们最棒的来宾郭正亮，嗨，老师好。大家好。好，亮哥，我们要好好来请教您一下了哈，因为在今天呢，其实有一些财经上面的问题，好，包括说，又看到了美国不是第一次，但是又再一次的信评被降级了，而这对于很多投资人来说，我看今天金融股也有一些反应啦哈，大家呢开始最近会思考说，到底这个财经上面，而且又听到说好像又有一家银行，第5家银行倒了，所以呢会开始有一些信心上面的问题等等，好好来请教亮哥。那个部分呢，则是在军事上面，因为现在大家看到了。我们之前跟大家介绍过那一本书《一触即发》，有没有？他就有特别讲到，他们美国国防部呢，其实很在意解放军一支军种啊，就是火箭军，但现在拿火箭军里头临时换将，那到底这个是在做什么样的一个准备呢？还是做什么战略上面思考的转换？这个等等也要好好来请教亮哥。好，不过一开始呢，则是要来讲到的是，在最近呢，大家一直在问什么时候这个才会让美中之间的高官真的是所谓的互访？因为先前看到比较多次的是包括了耶伦，包括了布林肯到了中国去，那现在呢，这个则是说有可能会直接就邀请王毅来到华府了。这个呢是美国国务院说现在已经正式的邀请中方的外长王毅到他们这里来见面。那其实呢，先前布林肯到中方的时候已经先邀请了秦刚，但现在换人了嘛，所以呢就必须要再邀请一次，请王毅来。什么样的一个场合讲到这个呢？其实呢就是这一次他们的这个主管美洲这一边的一个事务司长杨涛呢，他到了华府这里来。那据说跟康达他们是谈了整整1天的时间，相信谈的事情非常多，所以这边就讲啦，除了有就邀请着您的外长直接来到我们这边访问之外，也有谈到了台海还有俄乌战等等议题。当然，就也会有美国商务部长雷蒙多什么时候要去？先前他自己跟别人讲，我就快去了。现在有个时间点出来了，说有可能呢是8月的第4个星期就要去中方访问。只是现在这个时间点都还没确定，而且有可能会跟拜登再一次的这个政治上面的一些禁令包括了半导体科技业的行政禁令会连在一块儿。那如果是这样，不会很尴尬吗？来请教亮哥怎么看？对，因为目前传出拜登要在大概8月中对，要宣布有关半导体的进一步的措施嘛，那这个中方当然会理解为不友善嘛，尤其是这个包括私募基金对中国高科技公司的投资啦。事实上，美国国会也做过听证会了那另外一个就是对于一些特供晶片的禁止，比如说 NVIDIA 的 A800，那英特尔也说他要做特供晶片，对，就是没有违反现有的技术管制等级啦，在那之下的特别为中国市场制造的晶片，今天 AMD 也说他可能要为中国市场，对，也要学习，也要跟上。对，那如果他8月中要宣布，本来倾向就是要把这几个都禁止，那氛围就非常不好了。那这个 Raimondo 去中国，我觉得美国常常会有这种思考方式啦，就是扬言要加码，然后来跟你谈，然后跟你谈了就把这个扬言要加码，实际上还没加码的东西当做谈判筹码，这个就典型的买空卖空制造筹码。对，制造筹码，然后得到你要的东西，这样我基本上认为中国不会甩你这一套了，因为中国大陆8月1号价跟者的出口就要开始实施了嘛，已经实施了，开始进行了，就接受申请嘛，是那据了解，大概有20几家厂商申请了，那应该日本跟美国的就是第一批被禁止的厂商了，因为美国跟日本都已经实质上管制了嘛，是那荷兰是还没有嘛，对，所以我估计很可能我们很快就会听到日本跟美国的部分的公司被管制出口，那所以基本上氛围是不好的，就是中国大陆不可能到8月中之前都不宣布吧？应该是，所以中国可能先宣布，然后就引起美国内部的反弹，然后他8月中是不是就顺势推出所谓的进一步制裁？
那这样 Raimondo 整个去中国大陆的整个大背景就是双方就对着干啊，不就这样吗？是剧本好像写出来了。不，因为隐隐约约感觉这件事会先发生嘛。那康达邀请王毅去美国也是一样，因为目前也卡到了几件事啊。是，第一个就是美国扬言 APEC 不邀请香港特首李家超，是，这个是毫无道理的，因为你APEC 又不是你的，你只是主办国主办国是没有权利禁止别人去的啦。那美国不只要阻止李家超去，也不让普丁去啊。那我基本上认为普丁本来就不会去了去你美国多危险啊！万一被抓怎么办？那还有第二个就是，因为美国国会目前在酝酿一些法案，是对中国都相当敌视了这个最明显的就是众议院刚通过了那个2758的决议跟台湾无关，对那个是7月26号通过了，是，所以目前的氛围就是这个法案已经送到参议院，就8月应该会在参议院这边来做一个处置。那参议院是民主党嘛，是所以搞不好在8月中之前也发生了。会这么快？你不知道，不是因为像众议院是鼓掌通过，那个就一下一根本没有表决啊，一瞬间没有记名，没错，那因为众议院就是共和党主导嘛，所以坦白讲支持台湾的就两党都有了，所以那个氛围就大家就鼓掌通过了可是这个法案是非常严重的就是如果真的参议院也过了，那拜登怎么办？拜登你要不要签署那这个会根本性的挑战了我们所谓的3公报嘛，是，比如说我随便讲就是建交公报，建交公报就立即被挑战嘛，因为中国大陆认知就是建交公报有台湾是中国的一部分嘛，就是这样所以那李家超不能去也非常严峻这两个议题都会导致习拜会落空就习近平在这种情况之下，怎么可能11月配合来跟你这个拜登来演出习拜会？搞不好更严峻是根本不去。如果李家超不能去，那我习近平我也宣布不去，那就严重了。因为 APEC 如果中国不去那开这个会要干嘛？少了那个 A。真的是嘛？就是因为亚太地区有分量的国家就美国跟中国嘛，对不对？那变成你唱独角戏了，对不对？所以坦白讲，所以你问我这个问题，我只能够跟你讲说，充满变数了。比如说王毅，因为王毅去就是 No.2 了嘛，是。王毅要筹备的就是拜习会嘛，对。那现在有很多问题都不是王毅能回答的嘛，因为我怎么知道你美国要干嘛？因为有一些事情，目前美国正在酝酿，那搞不好会通过那如果通过了，我就没有理由来了。所以我认为恐怕中国大陆会先观望一下了，他不会立即回答了。是。所以就是美方现在呢，他基本上自己有在做自己，因为选举嘛，明年要选举，那现在呢，正是各党之间开始会有人出来挑战或是有初选要来决定好的人选民调各家都开始如火如荼的正在进行当中，所以他也不能弱，也不能软，软了之后就被人家说你懦弱你怕中国等等等。所以你现在在美国国会最常看到就是什么？就是像这样子的一个新闻啦。好，现在呢，这个贝莱德还有 MSCI 呢都被说你投资的是问题中企，然后直接呢就对他来做调查。这两家公司呢就很直接的讲，我们绝对没有说你什么，像你讲的中国军事力量跟我们投资的公司有关系啦，或是提供他们什么技术协助这个不对，所以他们要赶紧去美国国会这边来做澄清。好，进一步呢，美国也没软，这一次呢就说是因为这个新疆的这个人权劳动问题，他又再一次的把2家的中国企业放进了实体的制裁清单当中。那这2家企业呢，基本上一个是生物公司，那另一个呢就是一般的这公司。那其实你要说它很重要吗？就是
现在又再多增加了2家企业，可是你把这一些路子把它放在一块来看，就是他的那个动作一直都没有停。那所以现在中方以我们刚刚讲的8月1号开始，加耕者开始来进行这个限制性的出口之后，好，下一步呢就是我们先前提到的9月1号开始，无人机也要禁止出口。大疆今天的赶紧先跳出来讲的，不是禁止出口是出口要经过审查，但大疆今天赶紧跳出来说，我们的这些产品基本上跟军事都没有关系。但是大部分的人都说，这个有可能就是跟俄乌战，那看到了很多无人机，然后甚至呢在市场上面有很多的这些说法，美方这里有很多的说法有关。您怎么样来看无人机的这个部分？必须要再一次的像加耕者一样，他要开始审查，要开始我告诉你可以，你才可以。那大疆基本上市场上面8、9成都是他的啊，7成吗？7成都是他的。好，那如果是这样子的话，是不是又再下一步？因为大家卖的我们所谓的居民合用我随便举例啦，比如说我卖给你是农业用嘛，那无人机有一定的载重能力，对，那它会有一些，比如说红外线的功能，它会设定某个地点嘛，你给它经纬度，它就设定某个地点，那就投资某些东西那有可能是农药啊，也可能是播种啊等等，那地质探勘也是如此那问题就是说，它载重的东西如果是炸弹呢，那这个就是典型的，就是给你挪作他用嘛。事实上，大疆卖给俄罗斯、卖给乌克兰都有。对。那基本上都是农业用居多啦，地形探勘啊。那现在恐怕乌克兰也有很多，就是有一些地方比较远嘛，尤其是俄罗斯那么大的地方他总是要去用无人机先去鸟看一下，对不对那可是因为现在战争嘛，所以他就会被赋予某些军事任务嘛，可是我觉得这个议题不纯粹针对俄乌战争因为我去查了一下这个中国大陆无人机的相关产品出口到俄罗斯，只占大疆出口比例的1.7%，很少，很低啊。1.7而已很少。那出口到美国呢，超过20%。有趣喽，这个数字。这就有趣了所以我的意思是说，中国大陆是不是要把这个东西当作筹码？就我就故意刁你因为美国无人机从中国大陆进口，这个实在是太多了啦。对，我们不要讲民用的啦，什么地形探勘农业林业啦的探勘，它的军队有大量使用对，前一阵子还有说，你不能再用大疆了，要全面彻查有多少是大疆。大量使用大疆，而且还包括亚马逊在送货品，是它也有些是用无人机那大疆的它定位比较准确，载重比较好，那又比较便宜，CP 值高。对啊，所以坦白讲，就是被美国大量购买嘛那你这样的情况，这本身就是一个筹码所以我觉得中国大陆大概也在多方思考啦就说搞不好像无人机这种议题，本来大家是想说不要让俄乌两国那个滥用，对，因为市场已经发生很多件了，是，就是用大疆的无人机，然后是执行轰炸任务，攻击的事件那这个烦不胜烦就是这样所以大概就是这种情况之下，我觉得中国大陆大概好好的想了想这个问题了。那结果就后来发现，出口最大的是美国我后来查了一下出口最大的是美国。那出口第二大的出口第二大的是荷兰，然后第三大是日本。怎么那么有趣？我跟你讲为什么是荷兰。因为荷兰是整个西北欧地区最大的港口，所以他可能要用无人机做侦查、货品的鸟瞰之类的，我们不知道啦，具体上可是就是排名前几的都是美国的盟友，那就跟半导体那个制裁，美荷日，还不止，还包括英国、加拿大，他用大疆都用得非常普遍，就是这样。
所以这个还蛮有趣的一点，亮哥特别体现出来。我们到时候要看他具体的对哪几个国家进行管制出口了。就是到底他审查最后没过的是什么？那他过的是什么？还有他怎么样去抓？他有很多附加功能是那是不是我中国大陆到时候会列表了？就是哪一些附加功能他要审查这样。所以这细项的部分，9月1号要上路这个新的政策，出台一个新的政策。但是现在美国呢，他们开始也要做一些反制啊，比如说雷蒙多，我们就看到他就直接讲了，他说他发现了，现在我们虽然进了中方的这个先进晶片，可他们成熟晶片啊，现在要是大量的，他们开始呢在出口之后，或者是在生产大量的成熟晶片，反而就像太阳能板一样啊，就反而对我们来说是一个新的隐忧，就会把我们给赶出市场了。那大家就开始在问所以呢，所以就是先进的，你进了人家开始用成熟的，那成熟的你现在又说不行，这样会影响到你的市场，那到底应该要怎么样来思考这件事情才是对的一个角度呢？而另一件事情呢，则是在《求是》这本杂志习近平前几天呢，还也署名了一篇文章，意思就是说什么？说我们自己要开始好好的来把不要被卡脖子，科技上面特别是设备上面，我们要自己把它掌握好。那这个部分呢，也看到他们现在有公布一个新的28条措施，就要挺名气来投资6大科技，这里头就有包括了新型储能啊，包括了这个人工智慧啊、云计算等等，这些其实都跟半导体业是有关系的。看起来他们开始在转变他们的一个整体的模式，然后把他们整个国家的力量是朝这个方向努力的在前进。您怎么样来看，在科技上面有可能会再下一局吗？因为现在9月，再来是8月是加耕者，9月是无人机，它会不会就是一个月在双方的对峙上面？其实中国的比较大的科技公司有很多本来就民间公司投资的啦，他可能还要继续开放某些领域啦，那鼓励民营企业投入嘛这个事实上你去说阿里巴巴、阿里云腾讯那都是民间的嘛，对不对？那我们说一些科技公司很多也是民间的，小米、Vivo、华为都是民间的对不对？所以这个没什么意外了。那只是可能政府愿意集中一些，可能是融资吧，资金来提供一些支持啦，大概这个比较有可能啦。这个我认为不是新的东西啦。那这个应该是说，它可能有些领域本来是比较偏向军方的，是，那现在可能也开始欢迎民间一起共襄盛举。这美国也是如此了。加入大家，把力量壮大。对，或者美国有很多科技，事实上是军方释出给民间的。是，比如说谷歌地球。对，谷歌地球是军方的。最开始的时候。不是 Google 的。还有比如说 Apple。苹果手机那个语音那个 Siri， 那也是军方的。最早是军方的。对。互联网 Triple W， 那一开始也是军方的。所以美国居民合作。比中国还彻底，对不对所以我是觉得美国这个现在在制裁中国居民两用，这是笑话了。他自己就非常严重，非常明显那至于那个成熟制程坦白讲，你如果要进一步要制裁中国的成熟制程，那你不如干脆就是说你要把中国的半导体产业全部打死了。不是吗？至少美国已经开始做了他不是叫荷兰 DUV 不要出口？对。那荷兰也聪明他说我9月1号我就政府审查是否个案可以出口所以他并不是没有做问题是 DUV 中国早晚会做出来所以你这个是堵不住的啦这个 Raimondo 是注定你要失败了因为这个没有办法了，就是只要中国进入一个产业。然后它逐渐取得制造能力，它就开始价格破坏嘛，因为它的东西就真的比较便宜嘛，那因为它的市场够大，所以它可以支撑这个高科技企业在国内先发展，那到了一定的获利程度，然后它就开始外销这个没有办法阻止的啦，因为已经有太多例子了啦，比如说北斗一开始美国也是打压的是对不对？你不给 GPS 嘛，那北斗人家后来就做起来了。那北斗目前的产值已经差不多有3000亿美元
那不就是抢了你的市场吗？对不对？那东南亚现在都用北斗啊，对，很多非洲也用北斗啊，包括5G 建制，它就直接帮你，因为比较便宜嘛，对，比较便宜嘛，因为很多高科技贵的地方不只是采购啦，还有维修嘞，零件供应呢，所以那整体就是一个很大的支出嘛，所以这个是没有办法阻止的啦。美国只能够眼看着一个一个领域被攻破了，就历史已经证明了啦，就你只能够往上升级啦，去做一些更有创新，然后中国目前还没有的东西。你如果在既有的产业上要做阻挡的动作，终究都挡不住了。所以就是只能往前冲啦。这个亮哥意思就是做肉搏战吼，赢的胜率会比较低一点点。当然了，但是往前冲，你的胜率不一定会输。他那个不是肉搏战，他是要挡人家，他要挡人家，就不卖你，对，是卡你，卡你撞上来，你撞上来，我要继续卡。我认为卡不住，是时间的问题而已了。是，所以现在呢，基本上大家也开始在讲了。我们刚刚说军民两用之外呢，基本上美方现在其实在很多科技上面的围堵，它强调都是一件事情，就叫做国家安全。就是我从国家安全的角度来思考，我认为它继续发展下去，就会影响到我们的国安。那当然就跟军事有关。先前呢，我们讲过，美方很在意的是火箭军。好，为什么啊？原因是因为他们呢，基本上就是管了所有，比如说呢，这个能够洲际弹道飞弹啊，能够打到美国的，很多都是在这一个地方里头。那现在啦，突然之间大家看到了习近平换将这么一张照片呢，发现火箭军的高层大洗牌。其实从上个礼拜，可能是要接近上个礼拜到上个礼拜之间，大家就开始看到了先前火箭军的这个长官李玉超一直有很多传言，包括说，好像他儿子呢在美国留学的时候出了一些问题，然后他呢还有人转他是直接被带走等等等。现在呢，在这张照片当中证实了现在是真的上面的长官换了人了，而且呢这2位长官，一个本来在海军，一个本来在空军。那大家想说，奇怪了，火箭军现在换了一个海军一个空军来，怎么样来思考？是不是他战略的角度开始不一样了，还是他内部呢也开始在进行重整？那先前我们都讲了洲际弹道导弹计划啦、核武器计划都在这个里面，会不会有一些致命性的影响，或者是战术上面美国他看到什么东西？你怎么看？通常如果由别的军种来接，给人家的感觉就是这个军种内部的管理出了问题了，要整个大洗牌，因为盘根错节嘛，那可能包括2个东西啦，一个叫贪污嘛，另外一个叫泄密嘛，因为吕玉超的儿子就是被传出泄密嘛，不过这也没有办法证明可是因为去年10月，美国空军大学登了一个有关中国火箭军的报告，写了200多页了那配置图实在是写得太详细了，所以这个当然引起人家的怀疑了，说他大概有拿到情报吧。所以我觉得大概那个事件才引起了一些调查那后来当然也陆续发现有贪腐的现象因为习近平他最近不是在成都开幕那个4大运嘛，那结果他顺便去视察这个西部战区，他就在西部战区讲了一段话他说未来解放军特别要有3大任务一个叫正风，一个叫肃纪整肃军纪那第3个叫反贪这3个都是同一件事情对你不觉得就是同一件事情就是作风要处理，纪律要贯彻，对，然后贪腐要抓我认为这个就是针对火箭军我想大概因为这个部门实在太封闭了啦所以可能很久大家都没有去查嘛不然事实上你可以看到中国大陆各个军种大概很多弊案都抓过了，这个军大概是这么大规模的大概第1次了就是说司令副司令都一次处理而且由海军来接司令那这个给我的感觉就是要做整顿那怕盘根错节嘛，如果是自己人来办自己人，搞不好又造成派系斗争所以只好请外面的和尚进来处理了，就是这样所以我倒不觉得说这个有什么路线上的变化，不是了，而是管理出了严重问题
那需要做组织跟人事的整顿了。这个美国国防部哈，它其实现在在这个对解放军他们是非常的在意之外，还有呢，他们在记者会上头，大家对于他们的一件事情也是很在意，因为拜登他刚刚签署了一个总统拨款权，然后去给了我们钱嘛，哈，3.45亿嘛美元啊，可是问题是要买什么啊？现在我们就有去问，那记者不是台湾决定的，对，那记者去问之后，他还告诉你说细节我不能讲，对，细节我不能讲的原因是因为我讲了之后。这个中方啊，或者是对台湾这边有敌意的啊，就会知道说我在排的是什么战略，所以我一点内容都不能说。好，可是呢，这个你看路透社直接讲啦，中方他这完全的抱怨啊，说你这给的是危险的武器，那这样子呢，基本上大陆的防长就是李尚福，他其实呢也还直接的还说呢，我们要开始练兵备战。然后在8月1号，他们整个军人节的时候，就看到了山东舰穿越台海歼15是直接挂弹起飞的这一些画面，那个感觉就是他喊了一句。随时准备作战，氛围已经到这样了。那大家就想问，您怎么样来看，在这一次美中台三方这件事情上面，再加上您刚刚特别提到的2758，其实时间点都是非常近的，放在一起的，会不会有一些更直接的影响？因为接着下来赖清德也要去美国嘛，其实这些东西我觉得都会锁在一块，你怎么看？我觉得中方是故意把这个问题放大了。事实上，美国如果是透过总统拨款权绕过国会啊，那给的东西大部分都是弹药。好，那弹药你能射多远？因为你如果说要构成攻击武器，那至少能够射过台湾海峡吧？也就是说射程至少要在200公里以上嘛。那事实上没有这种武器了。我觉得那个就是这个叫什么？这个叫校正所以你不要过头哦。那他当然是反对的啊。因为美国给乌克兰，因为通常他这个总统拨款权的使用都是在于怕走程序会来不及。是。那坦白说也是把你这个地方当作是一个准作战区了，就是已经相当危险了。那可是如果走正常的军购程序，怕来不及。那我坦白讲，我们台湾真的要买的东西都在排队啊。都没有来啊，飞机也没有来啊，F16V 没有来嘛，对不对？反潜机没有来，然后 RQ9B 那个死神无人机也没来嘛，对不对？那所以还能给什么？排队的都是比较有威胁的啦，就是他不是要打登陆之后的作战的，他是要飞出去的，打更远的，对，要么就海面战争，是，要么就反登陆的，对，鱼叉飞弹也是嘛，鱼叉飞弹他给我们的射程只有80公里啊，超近的。也就是要越过中线才打得到啊。他为什么不给你增程飞弹？增程飞弹就会射120到150公里啊。美国算计这个，我们广义叫战场管理了。他对台海发生战争的战场管理是非常严格的啦，所以他当然知道可以给你什么武器嘛。那可是大陆注意的是。你第一次使用总统拨款权是，因为这个东西是这样啊，这个我们叫 PDA 了啊，叫总统授予的权威啊。那在乌克兰，美国已经使用了43次总统拨款权，那你不觉得这里面有微妙之处吗？好像那个跟上了某一个脚步，是吗？是啊，你是不是已经开始变成乌克兰2.0了？大家一定会这样理解嘛。对，不只是大陆会这样理解，台湾的人也会有人这样理解嘛。当然不完全一样啦，因为还没有处于交战状态。是，那可是美国真的是急了，觉得有一些东西你可能排队来不及了，所以就给你插队了。事实上，美国给乌克兰43次总统拨款权的各种武器金额已经超过300亿美元。你刚刚讲这个才3点多啊，对不对？3.45。它一次的额度最高可以到10亿美元一次所以等于就是恭喜你，台湾走上了这个轨道。就表示你一定有相当的危机啦。那美国认为必须把你武装起来了，不然他不会这样做的。美国就让你排队就好了嘛。
它事实上武器早晚还是会给你嘛，可是就要拖嘛。有的2025才开始，有的要到2026，对不对啊？所以这次事实上比较受注意的是，他用总统绕过国会的这个拨款权，提供了这个武器了。那至于这个清单是什么嘛，你就不要问了啦。不能问哦。他不会告诉你了。因为是他决定的。对了，是他决定的。那你也不要去幻想这样来的东西能够有多高规了。因为有传出来嘛，说，是不是给 RQ9A 啊？那个就是美国的侦察机嘛，侦察无人机啦。那又有人说，那侦察无人机那个有部分的功能要把它拆掉，不然可能会有问题啊。那个拆掉的钱还要另外算，你知道吗？而且那个也要我们付钱，你知道吗？所以我的意思说，你不要以为这个是免费的，不一定，是，你以后就知道了啦。是，不过乌克兰就是免费的，乌克兰目前是免费的。你现在要乌克兰付钱也有点为难，是啊，是吧？对。所以您怎么样来看哈？因为在您刚刚讲的说，这个路子好像跟乌克兰很像的一个情况之下，然后我们今天又看到这个消息，这个是他们一个东洋经济日本的一个杂志，然后他就直接写了台湾的危机啊，是不是真的日本会被迫有事呢？那所以他就直接在讲啦，如果台湾有事，就是日本有事这么一件事情，他们的想法是台海如果开战的话，日本的海上运输线受阻，会影响到他们 GDP 30%。另一件事情呢，则是直接讲说，日本现在他们开始，我们之前有讲过，是不是有在演练撤侨啊等等的这样子的一个盘算？那他就直接说啦，台湾这边确实他们有在思考这么一件事情，做好准备。但大陆这一边啊，他们说其实他们也有在这里日企都有跟他们讲说，是不是要开始准备啊什么？但是大家都没有这样子的一个打算，顶多做到什么，就是给你一张没有日期的机票 ，Open Ticket。对。就是这样而已，但是没有人说他要撤退。但台湾这边呢，其实已经真的完全的有在做这样子的一个盘算咯。然后今天又看到什么？今天又看到日本真的对我们很上心他现在呢是邀请我们一起去跟他们做兵推啊。同时呢，他这个智库就讲说，不是只有他们哦，美国这边也会有人来哦。美日台要开始一起来做兵推了。您怎么样来看这些讯息？目前日本是抗拒了，他大概做的都是到开战前对，就是到撤侨嘛，那因为前一阵子有日本防卫省的一些官员来台湾，那跟我们做了兵推，那大概有40个项目，他做到第26项他就回去了，没做完啊？不，因为之后就是开战了，所以从这里你可以看到日本防卫省是很谨慎的啦，就我如果跟你做了开战之后的兵推。那这意味着什么？因为这里可能就有一些事情要落实啊。他硬不硬？他进不进来？不是进来啊，他到时候会不会进来那是另外一回事了。你要做一些科技上的准备啊，比如说数据要不要连线？是。他不愿意嘛？因为这个一定会传出去嘛。那你数据连线是什么意思？我们台湾因为跟美国不是盟邦啊。对。事实上，美国是没有办法出兵进来的，是，因为他跟你数据都没有连线我们讲的是只管通勤上面的联络比如说人家动不动就军演美国也跟菲律宾军演嘛，日本、韩国都军演，他们的数据都是连线的，那美国以前还跟新加坡军演，是，新加坡虽然不是盟邦，可是是经常军演的对象，泰国也是，为什么美国要做这个事？联合军演就是要数据连线的意思我们台湾并没有数据连线比如说日本为什么在紧张？中俄联手，因为最近我们看到中国的飞机从俄罗斯的机场起降嘛，是，然后俄罗斯的军机也从南京机场起降嘛，是，这个没有数据连线如何能做到？然后还海空联合，那也就意味着军舰可以联络空中嘛，这一定是连线了嘛。所以为什么日本会紧张嘛？所以我的意思是说，你在谈台湾就有一些都是吹牛你根本不可能一起军演嘛。你如果没有军演，你怎么可能谈兵推？这是不现实的是，
比如说美国都要假设兵推嘛，那你知道他们假设的前提，你一听你就觉得相当的愚蠢啊。比如说他是怎么假设的？他假设中国大陆要打台湾啊，那就在同时攻击冲绳。因为他要预防你介入嘛。对，上面的会下来这样。那你认为中国会这么笨吗？我如果直接攻击你冲绳，那不是制造你出兵的借口？是。他何必这样做？对中国大陆来讲，他一定是打台湾嘛，然后用最短的时间造成既定事实。是。然后让你要介入都来不及啊，他不会让你有借口的啦，你懂我意思？所以他了不起做什么事？做封锁嘛。那他怎么可能先发制人去打冲绳？这简直是匪夷所思嘛。那为什么会出现这个东西呢？因为兵推的逻辑要往前推啊。你如何让日本出兵啊？那除非日本被攻击嘛，不然日本没有办法出兵啊。你知道我的意思？那如果说战争只是出现在台海，那日本真的找不到理由出兵啊，因为这个会违宪啊。所以就是除非美国出兵了嘛，那你作为美日共同防御，所以日本可能就要做一些资源嘛。可是这个资源也有可能不是作战性的，也可能只有后勤啊。你知道我的意思？比较像他们现在政界的人偏好为什么会这样？因为你没有被攻击嘛。是。那台湾不是你的领土嘛？所以这里就有它的极限啊。所以我说。这种什么叫做美日台兵推啊？这个我根本就不相信啊。因为你没有数据连线是没有办法真正作战的。就是整个到底资讯那时的情况会什么？你没有办法。然后你兵推的假设的逻辑，因为战争有它的逻辑嘛。对。那个逻辑又可能不存在，那我要这样研究你兵推干嘛？因为他真的就是假定中国大陆直接攻击冲绳嘛。或者直接打与那国岛啊，我难以想象中国大陆会这么愚蠢他没有必要啊。我为什么要让你有借口介入？是。所以你怎么样看美日韩？因为他们现在呢，三方他们去大卫营嘛，那说这个联合磋商内容有可能就是说，其中一方呢，如果说他真的是爆发了战争啊，或者是要进入一个战争之后呢，要先知会另外两方。你觉得这个是比较像是一个踩油门，还是在踩刹车？这个是踩油门。对。他想要联防啦。对。可是我认为日本跟韩国都不一定会同意啦。比如说朝鲜战争，我日本没有义务要参加而且他们日韩关系嘛，不，现在就是想要借着尹锡悦，他特别亲美嘛，对，那就看你们可不可以谈定这个，对，这个是美国的想法啦，对。可是日本人会想啊，朝鲜战争我为什么要加入？而且北韩常常出人意外的攻击，做出攻击啊，那变成跟我有关了，比如说以前那个北韩也攻击过那个延坪岛的南韩的海军设施啊，那这样变成这个行为跟我有关哦，我很难想象日本人愿意这样了，那另外一个就是韩国也会去想啊，因为韩国关心的只有朝鲜半岛嘛，那他就会去想啊，你日本万一跟中国或俄罗斯发生冲突，我要介入啊，我不找死吗？因为站在韩国的角度，他没有理由要去对抗中国跟俄罗斯啊，对不对？所以我是觉得，就是美国谈一谈吧，不会有答案嘛。就是过个水这样子，大家因为两个国家有各自的问题嘛。对，你如果说美日共同防御条约，那可能会直接面对中国跟俄罗斯嘛。是啊，那这个日本可以理解。对，就是万一美国被打，我必须支援。对不对？那美国跟韩国是另外一个共同防御的嘛，那是针对北韩呐，那并不是针对中国跟俄罗斯这假想敌是不一样的那你怎么可以把两个假想敌不一样的东西混在一起？你这是假设这个中俄然后北韩都搞在一起的中俄朝，所以他们只要发生了，我们都要介入。我看没有人这么愚蠢吧。我难以想象日本跟韩国会同意。
为什么美国会推？因为都跟他有关，反正他都要介入，反正美日美韩都有美，对，所以反正他都要介入，那是不是可以大家一起来这样？加强这个大家的敌人打击范围，反正大家都是我的好朋友，你的朋友是我的朋友，我的朋友当然也是你的朋友啊，一起来。但是呢，这个到底会是谁的朋友？因为俄乌战现在说即将这个5号的时候就会有再一次的调停。那这一次做东的是谁？是沙烏地阿拉伯。那沙烏地阿拉伯这一次呢，说已经找到了苏利文愿意来参加。好，可问题是邀请了30个国家来到这边之后呢，中国来或不来还不知道。有邀请啦，就像上一次哥本哈根他们也有邀请，但中方就没去嘛。可这一次是沙烏地阿拉伯跟中方近年来关系是比较好的，有没有可能因此让中方会公开参与？打一个问号。另一件事情呢，则是这次邀请了30个国家。那 Wall Street Journal 就直接讲了，他认为这里头算是以前在俄乌战的时候是立场比较南方的这一些全球比较中立的全球南方国家，所以他只是想知道说，那他出来做这个调停，跟西方的这个调停又不太一样哦，有没有可能能够让俄罗斯比较可以接受？俄方说他们现在有知道这件事情啦。好，可问题是他们很怀疑乌克兰有没有办法被调停，因为他觉得他们不想，可能也没有能力接受这个调停。那乌克兰这边当然就直接讲啦，所谓的南方就是跟金砖国家，就是跟俄罗斯比较好嘛。那你们先前呢这个莫斯科金融区被炸，他觉得那些都是叫做上帝的惩罚。然后又看到现在俄罗斯开始了把征兵制的年纪又拉大了，然后感觉就是要再一次的把兵源充足之后，是不是又有下一场的大战？您怎么样来看这一连串的发展？和谈还有望吗？沙烏地阿拉伯这次加入会有一点点的进展吗？一点点。沙烏地阿拉伯主要是要谈乌克兰提出的和平方案对，那个根本不可行嘛，怎么可能规范克里米亚呢？所以我觉得这个只是一种叫做这个比较属于同样主张的人的这个开会造势这样而已真正要调停，怎么可能30个国家一起参加？是，这简直是天方夜谭嘛！助阵，真正的调停，坦白说，只有谈得上的人能够参加了比如说美国确实有能力去影响乌克兰，那中国可以影响俄罗斯，所以真正有力量参加的只有美国、中国、俄罗斯、乌克兰就这4个国家嘛。坦白讲，俄乌战争最后如果有所谓停火的谈判我认为就是这4个国家了，其他都谈不上，连印度也谈不上，法国也谈不上。那个只是说中国大陆因为不想让自己变成介入者嘛，所以他可能会拱欧洲的一个国家出面，那个国家可能是法国大概是这样。否则中国不是当事人怎么轮到我做头了那印度也不是当事人对不对？因为上次做头的那个叫土耳其嘛，是土耳其好歹也算当事人，因为他是北约的成员，对不对？可是严格讲起来，就是谁跟俄罗斯说了上话？除了中国之外，我不认为有另外一个国家了。可是这个真的要谈成，就是俄罗斯要让步嘛，这个就是现实嘛。因为乌克兰根本没有筹码嘛，因为你反攻也不会赢那你有什么筹码？你只是剩下一个抵抗的意志嘛，就你不要投降嘛，就是这样而已所以使得这个调停无法进行嘛，因为乌克兰得不到他要的最起码的条件嘛，所以你可以看到最近的俄乌战争已经接近恐攻了。对啊，已经不是真的在打嘛，是都是恐攻嘛，对不对？那这意味着什么？表示双方的地面部队都很累嘛，或者没有弹药了，或者没有足够的资源了或者人力上都很累了所以只好用恐攻嘛，表示这个战争还在打比如说3不5时我就去炸你的克里米亚大桥炸你克里米亚的弹药库然后你俄罗斯就来炸奥德萨然后我再用无人机去攻你的莫斯科然后你再炸一下我的基辅就这样这种对军事的进展毫无帮助纯粹恐攻
就是在制造人民的恐惧而已了。那可是因为双方都是战斗民族嘛，所以不足以让双方的民众退却嘛。目前状况就是这样啊。对，他都是勇敢的勇敢的战斗民族，所以他不会因此而退却。那这场仗呢，看起来就是会持续进行下去，但是会到什么程度？因为现在他们说了这乌军一直在讲他在反攻嘛，但反攻进展也很慢嘛，甚至专家就直接讲啦，说在之前打阿富汗、打伊拉克的时候，当时最凄惨的一天是现在最美好的一天，就表示他们其实现在在前线这边还是持续的有一些的致命的防线因为俄罗斯他们现在呢有开始把一些比如说无人机啊、柳叶刀啊这些长程的火箭攻击直升机全部呢都也放到一块了，然后也开始布地雷啊等等这一些的部分，他们希望能够再下一波。那这个部分呢，我们就要留待后续看会不会有更进一步的一个进程。而现在呢，我们要来看到的是，基本上美国呢最近你会发现它在这个俄乌战，它确实会比较没有那么样的像先前大力的推，那一来也是因为他们自己内部也会面临一些挑战，包括在所有的挑战呢都是比较偏向金融层面的。美国先前的这个国债警钟危机解除了之后，现在呢这个惠誉他们就直接讲了，说基本上你觉得是解除，我认为这就表示它的治理有问题，而且下一次一定还会再来，所以他就直接的调降了美国的信评，从 AAA 到AA Plus， 然后呢，他就直接的说，这个呢就是我要告诉你一大警讯。当然，市场上每一个人都是在看这个信评评级的，所以一定会有影响嘛，对不对？上一次是 S&P 是把它调降到 AA Plus， 这一次是惠誉。那白宫马上就跳出来讲啦，说这个是不符合现实，就连耶伦都强烈的否定这一次的一个决定，还说这个机构举措不只过于专断，还基于过时的数据，没有与时俱进啦。Schumer 他怎么讲 ？Schumer 他直接讲呢，说这个叫做鲁莽的冲突边缘政策，这一切都是来自于共和党人这些什么负面啦、违约啦、治理财政恶化都是共和党人害的。再加上现在第5家银行破产了，从最早的矽谷、标致、第一共和、银门银行，然后到现在的这个三州银行，因为这个资产等等的问题，然后被勒令关闭。您怎么样来看现在这一连串的经济新闻？美国银行破产不稀奇啊，而且现在今年应该会一直在重整，前5大破产再说吧。已经到这个程度。美国银行有5、6千家，对啦，这个地区性的州银行算什么啊？对不对？地区性的，这个等前5大破产再说了。这个跟前一阵子那个国会修法那个不一样了，因为那个是政府会破产嘛，对，因为他手上没钱了嘛，是，所以我必须要延长你的举债日期嘛，那这次是不一样，是惠誉来评估你美国政府的财政状况，对那这耶伦当然要反驳因为他直接挑战耶伦耶伦就是财政部长不过耶伦那个挑战没有用因为人家举的事实你很难反驳了。他说美国的财政赤字占 GDP 的比重那之前大概都不到3%，那从2022年末开始就超过6%。这是事实啊，而且2023、2024看不到减缓的迹象那耶伦这边胡吹了，所以有我们 GDP 有明显的成长对不起你的第2季 GDP 成长了2.4%没有错，可是国际货币基金还是认为你今年最多1.8%，对，那确实有高一点啦，因为前一阵子估是1.4嘛，那你现在变成1.8嘛，1.8又怎样？你能改变那个财政占 GDP 的比重吗？还是破6那这就会构成一个问题嘛，就是你如何还债嘛，那这个最近一波至5月的美债的交易状况嘛，那其中有24个主要国家都是选择卖掉。这个大陆学者有说，目前去美化浪潮，全球至少121个国家在抛售美国国债。对，
那我讲比较主要的国家是大概只有加拿大在买进，对，其他都是卖出。那个5月中国卖了202亿嘛，是日本卖了300多亿嘛，对那连你亲爱的英国也卖了100多亿啊，所以这个因为对你的信评被美国的财政信评下降，就意味着对美债的信评下降，是，所以当然人家就要卖美债啊，这是必然联动的啦。那当然耶伦就很生气了，觉得你是雪上加霜嘛，我状况就不好了，你还要这样搞我啊？而且因为有3大信评嘛，对，他现在就怕有人会跟进啊，那跟进的几率蛮高的啦。哦，是啊。哦，现在如果真的都一起跟进的话，那对耶伦来说，他还要再卖，那怎么办？嘿，事实上就是大家都在卖啊，不是卖啊，是大家不买啊，不买啊，大家在卖，他要对啊，他要兜售，那怎么办？兜售不出去嘛，对，因为你旧美债一直回来嘛，对啊，你怎么办呢？那当然人家卖就拿到美元嘛，那他拿美元到底跑去哪里？你不知道啦，有可能买美股啊。也有可能去买黄金啊，有可能去买原物料啊、粮食啊，都有可能嘛。可是我就是不要持有美债嘛，问题在这里嘛，所以我认为这个坦白讲就是惠誉做了一个，为什么耶伦很生气？因为耶伦的这个学者的虚像又被打破了，就是你当了财长之后。你越来越没有学术良心了，简单讲就是这样，就大家都认为这很严重嘛，是，你怎么可以不处理？你还纵容拜登继续要增发债务，拜登最近在搞什么？他要搞一个1.2兆美元的基建预算啊，李耶伦为什么要允许？那你为什么不辞官呢？你应该阻止啊。那显然你就是为了这个位置嘛。所以就服从了拜登嘛，不然美国现在有什么条件可以再发1.2兆美元的基建预算？你凭什么？你哪有这样的财政基础？对不对？他凭的就是因为我的美债可以在国际上兜售嘛，所以我可以印美钞嘛，然后别的国家来认嘛，就这样啊。所以等于是他是就是用美元霸权这样的一个地位。然后让全世界来承担它的通货膨胀嘛，就是这样啊。所以这再下去会怎么样？不知道啊。但是美国人他们现在内部其实对国会啦，啊，对他们自己内部的美军啊，基本上信心都有点低。对美军的信心只剩60%有信心，跌到25年来新低了。那大家要问的就是，那所以接下来呢？大家也都知道，今年之后紧接着明年11月就要选举，所以在这个选举期间呢，大家也会开始在看是不是政治的讯息会比较多的影响。川普人现在又再一次的被起诉了，而且呢，这一回。就被说他是企图推翻2020的总统大选结果，然后呢，这里面大家都在讲啊，比如说他那个时候啊，怂恿大家释放不对的讯息，让大家去冲国会啊，等等，冲政府机关等等啊。川普现在当然是否认所有罪名啦。那3号呢，他就会第一次的出庭，但是别看他这样，因为共和党人都认为这个就是因为他要选总统，所以反而让他民调冲高。拿到今年上半年到目前为止，已经花了大概6亿多的这个美金啊，在打这些官司律师费。我们讲的是律师费的部分，但是呢，民调是越打越高。那川普这样子，你会问拜登呢？拜登其实现在也被查，因为共和党众议院现在掌持的就讲说，我们要好好来查。结果呢，这一查就发现了，有人爆料说呢，他的儿子每一次在商务通话的时候，就会说，爸爸在他旁边，他就让拜登出个声，都没有牵涉到他的这一些商务跟国外的这些，比如中方或其他的这些投资都没有真正摄入到里头。但是呢，他会让你知道，我跟我爸爸很亲近，我爸爸随时都会在我身边，我们两个是常常互通有无的。这样子一个讯息，当然就会让美国人呢在这一次的影响，他们的投资支持的意愿。那现在最新的民调，两个已经打成平手了，都是43%。
13%，可是看起来就是这2个人会直接对垒了。您怎么样来看接下来 BBC 的讲法是，熟悉的党派对立形势已经被划分出来，那这一轮如果又是这2位老先生，跟上一轮的差别，跟您怎么样来预测？上一轮也是这2位老先生，对啊，就是都是这2位老先生呢讲的话题其实跟我差不多没有越来越严重，越来越严重。上一次川普没有官司啊，上一次还没有，上一次也没有去他家搜一搜。我跟你讲啊，大概2个礼拜前，美国国会开听证会啊，那共和党那个 Marjorie 啊，那个女生啊 ，Green 啊，直接在听证会亮出 Hunter Biden 的裸照。那个画面真的不是太好，这简直已经是不可思议到极点了。对，你就知道双方的仇恨到什么程度。我认为最悲哀的是，民主共和2党内部的其他人民调都落后非常远。就这2人在党内都没有对手啊。对，这实在是悲哀了啊。连佛罗里达州那个州长 DeSantis 民调落后川普高达30%。DeSantis 一开始他还想说，终于有个年轻人来了，是啊，才44岁，对不对？那没想到差那么大啊！美国真的是一路整个国家的势头在往下走啦。事实上，你刚刚讲那个盖洛普民调是很典型的因为对于美军美国认为美军是无敌的嘛，所以历来美国人对美军是最有信任的。你如果说美元或者是美语这媒体啦这个多多少少都受到冲击了。美军那是都是绝对信任的，不可撼动。结果现在竟然只剩下60%。早年你如果做美军的信任度都是超过90%那个就意味着很多地方美军也搞不定嘛。我觉得这个当然跟那个阿富汗有关系啦。你美国搞了10年还是撤军那人家就会联想到之前的历史啊。你越南搞半天也是撤军伊拉克搞半天也撤军结果伊拉克现在又回到什叶派掌权，然后跟中国还变得更好，所以就不知道你在干嘛那俄乌战争，美军也不方便介入因为碰到核武大国俄罗斯嘛，那更不要讲中国嘛，所以渐渐的，透过军事手段，是不是可以遂行国家的目标？美国人越来越没有信心了。你从这里看，大概就可以去预料，说台海如果真的发生战争，美国人会不会出兵呢？因为这有信心的问题越南他为什么敢出兵？你去想一想，1960年代美国是多强大对，越南哪里是对手对不对所以我觉得这个就是总体老百姓对美国所具有的筹码那个信心在下降那偏偏目前要对决的这2位老先生对于美国的这些逐渐失去的筹码，他是没看到的。你确定他们没看到吗？没看到，信心爆棚2位都是？当然是不然为什么？我随便举例拜登是反对贸易战的对啊。那为什么你执政2年都不处理？贺锦丽也反对贸易战叶伦也反对他们都认为用关税来打经济战争是没有用的，对，而且会伤到自己那事实到目前为止证明也是如此可是拜登并没有修正不是吗？这个为什么会这样呢？就整个2个党都陷入了一个反中的近乎歇斯底里的情绪了。他没有办法理性的去想哪一些对自己有利，哪一些对自己不利嘛，他没有办法。所以我们刚刚讲了一大堆事情他还会幻想说，王毅你该来见我了吧？我为什么要跟你见面？因为我邀请你啦。他的想法就是这样。我邀请你啦。说我是老大老大邀请你，你怎么可以不来呢？就是所以我说这个叫信心爆棚嘛。他还以为自己是老大应该随时都叫得动才对吧？那我美国要制裁李家超，为什么不行？就是不行。我习近平就是要跟你讲不行。因为以前没有人敢挡他嘛，就是这样嘛。
所以我觉得这个就是坦白讲，这个心理学更能解释他的行为了。因为你已经超乎政治利益跟经济利益的部分，因为很多是伤到自己嘛。对。那为什么他还是这样在做决策？就是那个心理的那个面子放不下来嘛，就卡在这种问题上面啊，那有什么办法？就是美国人的优越感啦，哈，到底这个美国人优越感，他会不会真的有？那就是要按照我的规则来主导国际秩序嘛，然后我就是从上到下在看你嘛，我没有办法平视你。不要说就是怎么样的一个就平视这个部分，做不到，他做不到嘛，他就有优越感嘛，他觉得自己是第一强国嘛，那事实上很多人在失去信心嘛。就是这样嘛，所以叶伦也不以为然啊。惠誉给你降评，我觉得这非常合理啊。那他也不以为然啊，他说我们经济正逐渐进入更强大的时代，有这种事吗？有可能有一国的经济连续强大16年还没事吗？他从2009年就开始往上到现在2014年，到2023。资本主义的一个循环最多也是8到10年了，是，你已经到第14年了，你还认为你不会进入衰退啊？怎么会有这样的财长呢？对不对？到底这后续要怎么样来看哈？这重点就是我们刚刚看的，从债啊、美债啊、美金啊，到这个美军，这以前的这美国人是最有信心的东西，但现在开始一个一个好像有一点点的在这个应该讲。亮彩在剥落当中，那到底最后会是一个怎么样的结局？那包括了我们刚刚也讲到了，中方跟美方他们这一回在年底的时候会有非常多的场合有可能会交手，最后到底鹿死谁手，或者是我们就直接这样讲了，谁能够胜出，谁能占上风？之后我们也要好好来请教亮哥。今天全球大量货呢，要非常谢谢亮哥来到我们现场，同时也要感谢目前在线的大家，谢谢大家，我们下个星期再见，拜拜，拜拜。